当你有一个东北农村的老丈母娘，你才知道什么叫享福。看那馅儿，刚买点韭菜、胡萝卜，一会儿让老丈母娘包5咸馅的蒸饺。看咱们家这小园子，柿子、茄子、辣椒，前面是菇鸟，哎，马上就熟了啊！看这小园子，妈，我买点韭菜、胡萝卜，咱俩做蒸饺吃啊。我这一天不许多干点活，净寻吃啊！别说那话，你哪天没吃？行，待会儿给你包吧。鹅毛的大雪飘，银装花树上，沸腾的炊烟绕，爱茫茫的村庄。小鸡儿炖蘑菇，猪肉炖粉条，大葱蘸酱，热辣烧酒香。再来点淀粉，用开水给它烫一下。这大开板子，刮一刮多带劲。黑龙江，再拿保鲜膜给它顶一下。要的是大秧歌啊，同样的。